燕晴方好，山色空蒙雨欲急的时候，宋人其实在千年之前重要的宴饮方式里面的黄酒已经成为他们风骨与精致的代名词。我现在就要去米其林发布会的名厨晚宴，看看现在的老饕们是怎么喝黄酒的。可以感受到它更直接、更强劲的果香，更显甘甜咸鲜。清雅，圆圆满满。宋朝那些会玩会吃的酒肉老家伙可是非常浪漫的，他们拿着西湖去山间郊游，在冬天的时候把西湖就埋在西湖边上，西湖里面装的是什么呢？就是黄酒。在春天冰雪消融的时候，他们就开始喝这个冰镇的黄酒了。这里面有一个百年无人解的绝对，叫做提西湖、游西湖、西湖钓西湖、西湖西湖，所有的美好都凝聚在这抹琥珀色里。